Hello， 大家好，我是 Pep，A.K.A 不重要。今天我要帮大家开箱的是 Mars Toys 的1989年蝙蝠侠版本的 Joker。按照惯例我们来量一下它的长宽和深度。长度是34.2公分，宽度是25.1公分，深度约9.7公分。至于盒装的部分呢，它是属于质地比较硬的这种厚纸板哦，所以当货物寄过来的时候呢，八角都是尖尖的哦，它可以有效的保护住里头的公仔哦。我觉得盒装的材质是不错的哦。它封面的这个是属于一种有点像插图型的这种画风啊，不过呢，它的插图感觉好像是可能图片原始档案比较小，所以它被放大了。所以让我感觉有点雾的，因为我看本体的这个纸箱会看得比较明显哦，但是录影的这个感觉好像还好，没有那么的夸张。背面的部分就很简单啊，就是公仔呢它的原型这个大概告诉大家不适合15岁以下的儿童使用这个一些重要说明啊。好，那我们就不要再废话了，直接开箱。开箱之后呢，我们会看到纸箱的内里呢，就是很一般就是黑色的。不过整个质地真的是蛮厚的保护力是非常的好。可以看到它有2件大衣啦。电影里面呢有一个是类似燕尾服的一个造型，以及跟那个黑暗骑士一样是同样的这种类型的大衣啦。我们按照惯例先介绍旁边的配件，我再介绍本体咯。首饰的部分有1、2、3、4，它不是4对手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这只还有这只都是属于左手，其他都是右手有一对的是完全开掌的手，我们看一下它其实它的手做的还蛮厚重的很扎实，然后还故意去做这种脏的这个效果。再来是这个微开掌手，其实它两边的这个着色呢有点粗糙你看这边有点太黑了这边呢好像上色又不是很齐全，我不知道它是不是故意的也许它是故意做一个旧化的感觉因为我家里附近现在在施工然后我拍摄呢也比较匆忙一点所以大家就体谅一下吧。接下来这4只手呢都是有微微不同的一些手势的那我们先看一下，这只是左手，那这一看就知道它是有握什么东西了。那至于它待会的那些道具的话呢，我待会再做介绍那这是另外一只左手它是比什么姿势也许它是拿什么大声公之类的吗？它比一个这样子再来是右手的部分微微的，这是拿枪吗？在这个有微微的握拳不过好像也是可以塞一些东西的。好，这就是首饰的部分。再来这边就是它所有配件啦。大家也知道这个提姆波顿版1989年的这个 Joker它本身身上呢是有非常多这种浮夸的一些道具或者是配件这个就是呢小丑呢去找女主角的时候就是在放那些气体那避免吸入，所以呢就戴了这个很浮夸的这个是什么？防毒面具吗？还是防毒口罩？再来这个是引爆器还是对讲机什么的？其实我忘记了有人知道吗？它道具真的太多了，这是什么？有没有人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呢？那这朵花就经典啦，这是小丑呢，就是在漫画版里面呢，这个它有一朵花呢挂在这个胸前那它可以挤出那种腐蚀性的毒液它就是会挂在胸前的。不过我刚刚看到后面，这个感觉有点烂惨用这种胶粘在上面的。不过花的纹理是做的不错啦。再来是这个假牙
啊、在电影里面它就是涂假牙出来这样子啊，它这里面还有做弹簧哦，很可爱。不过质感就我觉得略显粗糙了一些啦，就是上色的部分也都是挺随便的哦，这个也没有什么机关可以转啊，单独就是只有这个弹簧。在这个，那它是引爆器吗？啊，它跟这个小的很像哦，这应该是引爆器吧，还是什么东西？我真的忘记了因为它真的道具也太多了，我真的对这种没什么印象。哦，再来就是这个它的大圣宫啦，它其实大圣宫本身我觉得也是做得很不怎么样哦，因为就是单色系的，也没有做任何的机关啊，或者是分色。哦，很普通啊。再来是它的左轮手枪。哦，这机关有做哦，这可以凸起来吗？哇，里面的子弹，这个子弹有上色哦，不错。哦，还可以转。那这可以扣吗？不行。枪呢，应该是装这个，这个吓唬人的，这个配件哦。这个质料呢是布，所以不用担心呢，它是会不会受潮哦，不会湿掉，湿掉也还好它会干的。这是小丑的扑克牌这个有点粗糙啦，不过这么小张我就不要这么苛刻了再就是他从裤裆里面拿出来的一把超长的枪哦，在电影里面我当时还以为他是要拿什么东西出来，这么长结果是一个很浮夸的左轮手枪，一样哦，它这个弹夹也可以转哦，然后扳机也可以扣，再来呢是它的拐杖拐杖的这个金属色的部分呢做的有点粗糙了，其实也没有多金属的感觉啦，而且颜色也有点异色了，有吗？再来呢，是我最喜欢它在里面的这个燕尾服的造型啊。好，我们看一下它的表现。好，扣子的部分是真的缝上去的哦，我觉得还不错哦。它不是用粘的哦，是缝的哦。它这个也是用缝的哇，很棒，很棒，够细致。再来，它的车线也做得不错哦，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车线也做得不错。再来正面的部分也都是用缝的，不是用粘的哦。当然，如果你长期的去玩弄它、搬弄它的话，也要小心哦，它有可能会这样子断掉喽。它的肩膀的地方，它也大概稍微做厚一些哦，让它看起来肩膀会比较挺一些还不错。接下来呢是小丑这个很经典的这个高帽好，它做的这个质料呢是有点像绒布的感觉但是呢你可以摸得出来它就是一块塑料。那在内里的部分呢，我们可以感觉出来它就是塑胶啦，所以不要大力去压它也是会破掉的只是我觉得很特别它这个袋子居然是这么轻松轻易的就可以把它拿下来的它套得很松啊。接下来我要介绍它的本体它的另外一套大衣扣子的部分它也是一点都不马虎是真的用线去缝上去的这边怎么少一颗这边少一颗这电影就这样子的吗？还是我这个是瑕疵？感觉上好像是瑕疵大概再找找看，这颗是不见了再来背面，好啦，这套其实就跟黑暗骑士的 Joker 有点像，不过呢在这个衣领的部分呢，它故意去制造一种绒布感里面有点像那种我们现在在戴着口罩的那种内里一样。然后口袋能不能塞东西呢？口袋是可以装东西的口袋真的有洞的哇哦，口袋是真的有洞的那里面的话就是橘色的长袖那这个扣子当然就不是缝的啦，这一看就知道是粘的啦，太小了啦。那领巾吗？
眼睛它也是做的不错然后再来是这个也是用缝的只是它真的太脆弱了，所以大家要小心它里面的话是用扣的啦，扣子它的裤子的部分蛮普通的，可能也是用那种魔鬼毡对吧？用魔鬼毡，那我也就因为它不是女生你不是女性角色，我就不脱了好，就这样子。然后它还有袜子袜子，鞋子的部分我真的实在不满意看起来真的是很塑胶感大家可以看一下，而且呢你看这个好邋遢而且它脚有软脚这个一定是站不稳的啦脚底呢也没有做任何的纹路，所以很容易滑它的鞋子的这个设计我是完全不给分数的啦，而且又这么松，对不对？这个手的部分呢，我觉得蛮特别的，它的左手是有扣的有听到吗？另外这只手呢是没有的是没有的，又或者它已经松掉了，我不知道。它是双重关节，所以它可以摆放的幅度算很大的是没错啦都摆放幅度都蛮大的。那这种布料的这种公仔的话，它其实也不用特别去挑剔了啦，因为它的可动度应该就很正常了啦。那么它这条丝巾呢是缝死的，所以大家也别想要把它拿出来一只可动公仔的灵魂呢，必定是它的头雕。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可动眼头雕表现如何吧。哒啦，我觉得普通脸上的那些纹路还有皱纹其实都有做出来是没错啦不过呢，看到实体的这个感觉呢，确实是让我觉得是有一些不管是在上色还是阴影上呢，都算是普通啦。尤其是他眼睛他眼睛呢让我觉得有点玩具感不够真实。那牙齿呢，它也有上胶但它上胶的感觉也让我觉得有点诡异然后头发的部分还好啦但是它这个建模的这个分线呢，还是看得很清楚其实远看下来的话，也没有那么的违和毕竟小丑就是整张脸都是白色的嘛。好，那它后面有一个机关它这个机关一拆开呢，就可以调整它的可动眼。那它是用磁铁的方式哇这个磁铁，这磁铁还掉出来。它这边本来是你看它是2块，一块应该是要粘在这上面的，结果它已经先吸上去了。这个胶不够粘我觉得它这个可动眼的这个机关做的有点廉价，好像很容易就断掉，蛮松的。你看，感觉好像松松的啦，松松的。他们调整的时候都感觉随时会断掉、坏掉的感觉。那就看你啦，如果你没有收之前的 Hot Toys 出的那个没有收到的话，那这个也是这次呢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啦。毕竟它也没有贵到哪里去了啦，5000块有找，5000块有找以这个可动眼头雕的这个公仔来说的话，它并没有到非常贵啦还算可以接受的范围内按照惯例让它站得很直去量它的身高那它的身高大概会是30.2公分吧。如果你真的非常喜欢1989年这个提姆·波顿版的蝙蝠侠里面的小丑，或者是你非常喜欢杰克·尼克逊他所饰演的这个小丑的话，那刚好上一次几年前你没有收集到这个 Hot Toys 出的那一款的话，那这次呢等于是复刻了一次啦。那千万不要错过而且它是可动眼公仔对，虽然它的一些配件上面做的并没有那么的细致不过它可玩性是非常的高的所以我觉得还是可以去收藏它毕竟如果你对小丑有爱的话，那这一定是不容错过的啦。
好的，那待会呢，我会把我收集的真人版、电影版小丑的所有公仔呢一字排开，跟大家分享。最后顺便一提哦，它这个手腕的部分哦，还有脚踝的这个部分，真的是有点松哦，所以呢，都感觉软趴趴的哦。这就是我认为非常可惜的地方啊。他站立的时候呢，可能是需要支架的，不然绝对倒给你看。好的，那这就是我一字排开所有真人版电影的小丑版本哦。那杰瑞德雷托为什么会有2个版本呢？是因为他有一个排烂的自杀突击队，还有一个查克史奈德之正义联盟的版本的杰瑞德雷托。那这2个小丑呢，在电影里面呢，在造型上就有很大的不同。那大家更喜欢哪一个真人版电影的小丑呢？欢迎在底下留言跟我说一下。那么今天的开箱作品就到这里做一个结束咯。那我们下次开箱见咯，拜拜。